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你知道吗？那看似平凡无奇的薄荷，实则隐藏着改写健康密码的神奇力量。吃对了，它能成为你健康生活的得力助手；一旦吃错，却可能给身体带来意想不到的困扰。今天咱们就全方位探秘薄荷，从它的功效与副作用，到食用方法、适用人群，每一个关键要点都紧密关联着你的健康，千万别错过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薄荷的功效。薄荷作为一种常见的草本植物，在传统医学和现代科学研究中都展现出了令人瞩目的功效。从传统医学理论来讲，薄荷味辛，性凉，归肺、肝经，具有疏散风热、清利头目、利咽透疹、疏肝行气等功效。在疏散风热方面，薄荷能够帮助人体抵御风热之邪的侵袭。当人体外感风热，出现发热、头痛、咽喉肿痛等症状时，薄荷能够发挥其辛凉解表的作用，促进风热之邪从体表散去。研究表明，薄荷中的挥发油成分，如薄荷醇、薄荷酮等，能够刺激人体的汗腺分泌，增加散热，从而达到降温的效果。在一些针对风热感冒患者的临床研究中，使用含有薄荷的方剂进行治疗，患者的发热、头痛等症状得到明显缓解，康复时间缩短。薄荷清利头目的功效也十分突出，它能够缓解因风热上扰或肝火上炎引起的头晕、目赤等症状。薄荷中的有效成分能够扩张头部血管，改善头部血液循环，减轻头部的不适感。对于长期用眼导致眼睛干涩、疲劳的人群，食用薄荷或用薄荷泡水熏眼，能够起到一定的缓解作用。一些研究发现，薄荷的香气能够刺激神经系统，提高注意力和反应能力，有助于缓解精神疲劳，使人头脑清醒。利咽透疹是薄荷的重要功效之一，对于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等症状，薄荷能够发挥其消炎止痛的作用。它可以减轻咽喉部位的炎症反应，缓解疼痛。薄荷中的挥发油具有抗菌、抗病毒的作用，能够抑制引起咽喉炎症的病原体生长。在透疹方面，薄荷能够促进疹子的透发，对于麻疹、风疹等疾病，在出疹期使用薄荷，有助于疹子顺利发出，减轻病情。薄荷还具有疏肝行气的功效，它能够调节人体的气机，缓解因肝气郁结引起的胸闷、胁痛、腹胀等症状。现代研究表明，薄荷中的某些成分能够影响神经系统和内分泌系统，调节情绪，缓解焦虑和抑郁情绪。对于一些因情绪波动导致肝气不舒的人群，食用薄荷或用薄荷泡水饮用，能够在一定程度上改善情绪，缓解身体的不适症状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薄荷的副作用。尽管薄荷有诸多益处，但使用不当也可能带来副作用。首先，薄荷性凉，对于脾胃虚寒的人来说，过量食用可能会加重脾胃虚寒的症状。脾胃虚寒者本身消化功能较弱，容易出现腹痛、腹泻、手脚冰凉等症状。薄荷的凉性可能会进一步损伤脾胃阳气，导致这些症状加剧。研究表明，脾胃虚寒者大量食用薄荷后，胃肠道的蠕动会加快，消化液分泌减少，从而影响食物的消化和吸收。所以，脾胃虚寒者在食用薄荷时要谨慎，避免过量食用。其次，薄荷中含有挥发油等成分，部分人在食用薄荷或接触薄荷后可能会出现过敏反应，过敏症状表现多样，轻者出现皮肤瘙痒、皮疹，严重者可能出现口唇麻木、恶心、呕吐、头晕、心慌，甚至呼吸困难、过敏性休克等症状。这是因为个体对薄荷中的某些成分过敏，例如一些人在涂抹含有薄荷成分的护肤品后，皮肤出现红肿、瘙痒等过敏症状。所以在首次使用薄荷或其制品时，应先在小面积皮肤上进行试用，观察是否有过敏反应。如果曾经出现过对薄荷的过敏症状，应严格避免再次接触。另外，薄荷有一定的兴奋作用，对于一些本身神经系统较为敏感或患有失眠症的人，过量食用薄荷可能会加重失眠症状，导致入睡困难、多梦等问题。研究表明，薄荷中的挥发油能够刺激中枢神经系统，提高神经兴奋性，所以这类人群在食用薄荷时要谨慎，
最好在医生的指导下控制食用量和食用时间，避免在晚上临睡前食用薄荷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吃薄荷有什么好处。吃薄荷对身体有多种好处。首先，薄荷能够清新口气，它含有挥发油，具有独特的清香气味，能够掩盖口腔中的异味，如口臭、食物残留气味等。薄荷中的成分还能够抑制口腔中的细菌生长，预防口腔疾病的发生。研究发现，薄荷中的薄荷醇等成分能够与口腔中的异味分子结合，中和异味，同时还能杀死口腔中的一些有害细菌，如变形链球菌等。这些细菌是导致口臭和龋齿的主要原因之一，所以吃薄荷能够让你时刻保持清新的口气，增强自信心。其次，薄荷有助于消化，它能够刺激胃液和胆汁的分泌，促进食物的消化和吸收。对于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的人来说，食用薄荷能够改善消化功能，增进食欲。薄荷中的挥发油能够刺激胃肠道的平滑肌，促进胃肠蠕动，帮助食物在胃肠道内的推进和消化。在一些传统医学中，薄荷常被用于治疗消化不良、胃胀等症状。例如，在饭后食用一些薄荷糖或饮用薄荷茶，能够缓解胃部的不适感，促进消化。此外，薄荷还具有一定的提神醒脑作用。薄荷中的挥发油能够刺激中枢神经系统，提高神经兴奋性，增强注意力和反应能力。对于工作压力大、精神疲劳的人群，吃薄荷能够迅速驱散困倦，让人精神焕发，提高工作效率。在一些办公室环境中，摆放薄荷植物或食用薄荷制品，能够营造清新的氛围，帮助人们保持清醒的头脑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来说一说薄荷叶泡水喝有什么好处。薄荷叶泡水喝同样具有多种益处。首先，薄荷叶泡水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它能够帮助人体清除体内的热毒，缓解因热毒引起的发热、咽喉肿痛、牙龈肿痛等症状。薄荷叶中的挥发油和黄酮类化合物等成分具有抗菌、抗病毒和抗炎作用，能够抑制病原体的生长，减轻炎症反应。例如，在夏季炎热时，饮用薄荷叶泡水能够预防中暑，缓解因暑热引起的不适症状。其次，薄荷叶泡水对呼吸系统有一定的益处，它能够缓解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薄荷中的挥发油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促进痰液的排出，减轻咳嗽症状。对于患有慢性支气管炎、咳嗽、变异性哮喘等呼吸系统疾病的患者，饮用薄荷叶泡水能够在一定程度上缓解症状，改善呼吸功能。研究表明，薄荷中的成分能够抑制呼吸道平滑肌的收缩，扩张气道，从而缓解呼吸困难。薄荷叶泡水还具有一定的美容养颜作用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抗氧化物质，能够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减少氧化应激对皮肤的损伤，延缓皮肤衰老。薄荷叶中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 等成分能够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，保持皮肤的弹性和光泽。同时，薄荷的清热解毒作用能够改善皮肤的炎症状态，对于痤疮、粉刺等皮肤问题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下面我们说一说薄荷吃多会怎样。如果薄荷吃多了，可能会出现一系列不适症状。首先，对于脾胃虚寒的人，过量食用薄荷会加重脾胃虚寒的症状，导致腹痛、腹泻、消化不良等问题。大量的薄荷进入胃肠道后，会刺激胃肠道黏膜，影响胃肠道的正常蠕动和消化液分泌，从而引起胃肠道不适。其次，薄荷中的挥发油等成分在过量摄入时，可能会对神经系统产生过度刺激，这会导致头痛、头晕、失眠等症状加重。对于本身神经系统较为敏感的人群，这种影响更为明显。研究表明，过量的薄荷挥发油会干扰神经系统的正常功能，影响神经递质的传递，从而导致神经系统的紊乱。另外，过量食用薄荷还可能会对心脏产生一定的影响。薄荷中的某些成分可能会导致心跳加快、血压下降等情况。虽然这种影响在正常食用量下较为少见，但在过量食用时可能会对心血管系统造成负担。对于患有心血管疾病的人群，过量食用薄荷可能会加重病情，影响身体健康。下面我们说一说薄荷可以消炎吗？薄荷具有一定的消炎作用，这主要得益于其含有的多种活性成分。薄荷中的挥发油如薄荷醇、薄荷酮等具有抗菌、
抗病毒和抗炎特性。研究表明，薄荷醇能够抑制多种细菌和病毒的生长，包括金黄色葡萄球菌、大肠杆菌、流感病毒等。它能够破坏细菌的细胞壁和细胞膜，干扰细菌的代谢过程，从而达到抗菌的效果。在炎症反应方面，薄荷中的成分能够抑制炎症介质的释放，减轻炎症反应。当人体组织受到损伤或感染时，会释放出一系列炎症介质，如组胺、前列腺素等。这些介质会导致炎症部位出现红肿、疼痛等症状。薄荷中的活性成分能够抑制这些炎症介质的合成和释放，从而缓解炎症症状。例如，对于皮肤炎症，如晒伤、蚊虫叮咬引起的炎症，涂抹含有薄荷成分的药膏或使用薄荷叶湿敷，能够减轻炎症部位的红肿和疼痛，促进炎症的消退。对于口腔炎症，如牙龈炎、口腔溃疡等，用薄荷叶泡水漱口，能够抑制口腔细菌的生长，减轻炎症反应，缓解疼痛。下面我们说一说什么人不能吃薄荷。薄荷并非适合所有人食用，以下几类人群需要谨慎对待。首先，孕妇应避免过量食用薄荷。薄荷性凉，且含有挥发油等成分，过量食用可能会对胎儿产生不良影响。虽然目前没有确凿的研究表明薄荷会导致胎儿畸形或其他严重问题，但为了确保胎儿的安全，孕妇应尽量减少薄荷的摄入量，尤其是在孕早期，胎儿着床尚不稳定，更要谨慎食用薄荷。其次，哺乳期女性也要谨慎食用薄荷。薄荷中的成分可能会通过乳汁传递给婴儿，对婴儿的健康产生潜在影响。婴儿的消化系统和神经系统尚未发育完全，对薄荷中的成分可能较为敏感。一些研究发现，哺乳期女性大量食用薄荷后，婴儿可能会出现烦躁不安、哭闹等症状，所以哺乳期女性在食用薄荷前最好咨询医生的意见。再者，对薄荷过敏的人绝对不能食用薄荷，过敏反应可能会对身体造成严重危害，如皮肤瘙痒、皮疹、呼吸困难等。如果曾经出现过对薄荷的过敏症状，应严格避免再次接触薄荷及其制品。在购买食品、护肤品等产品时，要仔细查看成分表，避免含有薄荷成分的产品。另外，患有严重消化系统疾病或心血管疾病的人在食用薄荷时要谨慎，薄荷可能会对胃肠道和心血管系统产生一定的影响。对于患有胃溃疡、十二指肠溃疡等消化系统疾病的患者，薄荷的刺激性可能会加重胃肠道症状。对于患有心律失常、低血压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，薄荷中的成分可能会影响心脏功能和血压，加重病情。所以，这类人群在食用薄荷前，应咨询医生的建议，根据个人情况决定是否食用以及食用量。下面我们说一说薄荷可以止痒吗？薄荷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止痒，这主要与薄荷的清凉特性和抗炎作用有关。当皮肤出现瘙痒症状时，薄荷中的薄荷醇等成分能够刺激皮肤的冷觉感受器产生清凉感，从而缓解瘙痒带来的不适感。这种清凉感能够分散大脑对瘙痒的注意力，减轻瘙痒的感觉。同时，薄荷的抗炎作用能够减轻皮肤炎症反应，从根本上缓解瘙痒症状。皮肤瘙痒往往是由于皮肤炎症引起的，如过敏、蚊虫叮咬、湿疹等。薄荷中的活性成分能够抑制炎症介质的释放，减少炎症细胞的浸润，从而减轻皮肤炎症，缓解瘙痒。例如，在被蚊虫叮咬后，涂抹含有薄荷成分的止痒药膏，能够迅速减轻瘙痒症状，同时还能减轻叮咬部位的红肿。对于皮肤过敏引起的瘙痒，使用薄荷叶煮水后湿敷皮肤，也能够起到一定的止痒作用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皮肤瘙痒症状严重或持续不缓解，应及时就医，查明原因，进行针对性治疗。薄荷只能作为辅助缓解手段。薄荷对咳嗽好吗？薄荷对咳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咳嗽多由外感邪气或脏腑功能失调引起。薄荷具有疏散风热、利咽止咳的功效，对于风热犯肺引起的咳嗽效果尤为明显。当人体外感风热，邪气侵袭肺脏，导致肺气上逆而引起咳嗽时，薄荷能够疏散风热之邪，减轻肺脏的炎症反应，从而缓解咳嗽症状。
从现代医学角度来看，薄荷中的挥发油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促进痰液的排出。痰液在呼吸道内积聚，会刺激呼吸道，引起咳嗽。薄荷能够使痰液变得稀薄，易于咳出，从而减轻咳嗽症状。研究表明，薄荷中的成分还能够抑制呼吸道平滑肌的收缩，扩张气道，改善通气功能，进一步缓解咳嗽。对于一些患有慢性支气管炎、咳嗽、变异性哮喘等呼吸系统疾病的患者，饮用薄荷茶或吸入薄荷的蒸汽，能够在一定程度上缓解咳嗽症状，提高生活质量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薄荷对咳嗽的缓解作用有限，如果咳嗽症状严重或持续时间较长，应及时就医，进行详细的检查和诊断，以确定病因并进行针对性治疗。薄荷对胃好吗？薄荷对胃的影响具有两面性。对于一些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的人来说，薄荷能够促进胃液和胆汁的分泌，增强胃肠蠕动，有助于消化，对胃有一定的好处。薄荷中的挥发油能够刺激胃肠道的神经末梢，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帮助食物更好的消化吸收。同时，薄荷的清凉感能够缓解胃部的灼热感和不适感，对于一些因胃酸过多引起的胃部不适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然而，对于脾胃虚寒的人，薄荷的凉性可能会对胃产生不良影响。脾胃虚寒者本身脾胃阳气不足，消化功能较弱，薄荷的凉性会进一步损伤脾胃阳气，导致胃肠蠕动加快，消化液分泌减少，从而加重消化不良、腹痛、腹泻等症状。所以，脾胃虚寒者在食用薄荷时要谨慎，可搭配一些温热性的食材，如生姜、红枣等，以中和薄荷的凉性。此外，如果食用薄荷后出现胃部不适症状，应及时停止食用，并咨询医生的意见。今天我们对薄荷进行了全面深入的了解，从它的功效、副作用到食用方法、适用人群，再到在各种健康问题中的应用等方面，都进行了详细探讨。相信大家对薄荷有了全新的认识。以后的影片，我们将聚焦如何挑选优质薄荷，以及薄荷在美食和生活中的创新应用。在市场上琳琅满目的薄荷产品中，怎样才能挑选到品质上乘、香气浓郁的薄荷？除了传统的食用和药用方式，薄荷在美食制作、家居清洁等方面还有哪些新颖独特的应用方式，能为我们的生活带来不一样的体验？这些问题至关重要。如果你想知道答案，就一定要关注以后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精彩内容不容错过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